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娱乐新鲜事，我是小邢，每天为您分享最鲜最爆最好看的娱乐资讯。喜欢话记得订阅、点赞、分享，小邢在这里等你哦。如果说邓丽君与凤飞飞是正规军的话，那么跟这二人在歌坛比肩而立的姜蕙，则属于江湖之中跑出来的一匹黑马。江湖传言，能让张飞和亲兄弟费玉清掐架的女人，除了姜蕙，再也没有第二个。那么她到底有着怎样的魅力？在她身上又经历过什么？今天于小星便给大家分享她与歌后姜蕙的故事。姜蕙从十岁开始唱歌，20岁正式出道进入演圈，多首歌曲《家后》《酒后的心声》《落雨声》《假你懒牢牢》传唱至今，还被记录连续4届获得金曲奖最佳台语女歌手奖，一生共夺13座金曲奖，深受后辈们尊敬，演圈人人尊称她一声二姐。不过姜蕙却在当红之际于2015年突然宣布要隐退歌坛，自此就消失在大众视野，2020年甚至关闭个人社交账号，隔绝外界，就连好友费玉清的告别演唱会也缺席。不过他有送上专人打造的小歌号热气球，并在卡片下写道，退休以后别丢下我，可见两人好交情。而姜蕙私下的生活极为神秘，2021年10月以基金会董事身份现身宜兰传艺中心，成为封麦后首次露面。至于近况如何，根据三立新闻网报道，姜蕙虽然封麦，但却不时关心歌坛后辈的状况。林俊逸指出，此前有与姜蕙一起吃饭，彼此互相关心对方近况，而姜蕙则是从很多年以前就说他可以往台语界发展，说我又会唱，台语又不俗，并鼓励他做一张台语专辑。虽然姜蕙已经隐退歌坛多年了，但心中还是有未完成的心愿。徐富凯透露，姜蕙对于台语歌坛还有一些未完成的心愿，他曾在饭局上语重心长对着几位年轻台语歌手叮咛，你们赶快长大，赶快起来，姜蕙希望后辈们能快点将台语歌坛撑起来，一直心系着歌坛。此外，由于许富凯的翻唱专辑《十歌》中第一首就是选用姜蕙的《祝福》，提携后辈的姜蕙也大方称赞他，不错啊，真好啊，不断给予鼓励，完全不吝啬提携后辈，就是希望台语歌坛能继续传承下去。姜蕙一生未婚，在拍摄《志明与春娇》的时候，演员王菲被姜蕙吸引，但她追求姜蕙很久，甚至下跪求婚都没有打动姜蕙。在姜蕙的心中，张飞就是自己的知己，因为当时姜蕙的心中有费玉清，才不答应张飞。姜蕙曾经隐晦地提示费玉清，但是费玉清就是自己装糊涂，一方面因为自己刚分手，另一方面是因为张飞是自己的哥哥，自己怎么可以抢哥哥喜欢的人呢？费玉清出道多年，在演圈几乎很少传出绯闻，而他与姜蕙的关系也曾是众人讨论的焦点。费玉清曾自曝半夜开车到姜蕙家泡茶聊天到天亮，还交代晚辈未来扫墓的时候姜蕙的墓在旁边，也要记得一起打扫，让姜蕙感动地表示如果费玉清向他求婚他会答应，只可惜两人最后也没有结果。2020年有人爆出姜蕙曾帮费玉清秘密生子，一时间引起轩然大波。对此，费玉清的姐姐横竖法师直言，不可能，他怎么会帮我们家生小孩啊，我们费玉清是见不得人吗？婚礼都没摆，怎么可能生？他也透露，从小就跟费玉清打勾勾约定，绝对不生孩子。此外，横竖法师透露，当年姜蕙还是歌坛新人时，有一回上了节目《欢乐假期》宣传，制作单位请他背着写有姜蕙名字和新歌歌名的板子，原本他不愿意，是已故综艺教父黄义雄再三拜托才答应，他直说自己是对方贵人，姜蕙是我背他出来的。不过横竖法师表示，姜蕙当时下节目后并没有表示感谢，是成名很多年后才透露横竖法师也是我的贵人，对这段过往似乎颇有微词。姜蕙经纪人陈子红声明表示，过去黄义雄与姜蕙吃饭时二姐都会提及此事，并表示非常感谢当年的主持人鲍国梁先生及横竖法师的帮忙，若说他不知感恩怎会一直提起此事呢？2017年姜蕙被爆出破坏别人的家庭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据周刊王报道， L 小姐自称婚姻曾被姜蕙介入，导致幸福的家庭破裂，
他透露在将会爆红的1992年，前夫许聪明因为曾是高凌风助理，经常到于天家走动，因此和江慧相识，认识久了便擦出了爱情的火花。他姐姐的男友曾目睹许聪明和江慧在美国约会，这才让他发现婚姻被介入。由于听说前夫和江慧一起买了房子， L 小姐连同警方上门抓奸，也就是江慧现正居住的枫丹白鹿小区。他回忆当时江慧躲在房内三四个小时，进房后江慧说，没想到你真的带警察来了。被问到为何选择和解，他直言自己当年才20多岁，不懂得处理这种事，加上又收了350万元，心灰意冷之下一心只想离婚，才签了和解保密条款。这桩感情见光后， L 小姐表示，某周姓制作人帮她的前夫徐聪明支付350万元赡养费，为了抚养两个孩子，加上想和前夫离婚，只好收下封口。但过了25年后，觉得非常后悔。她澄清重提此事，不是想要钱，只是希望在去世前能得到江慧一句道歉。此外，徐聪明在2001年曾因扬言要结束自己的生命而闹上新闻版面。当时他把同居女友及三个小孩锁在家中，自己抱着瓦斯桶喊不活了。等到媒体到场后，便大喊着要江慧和杨登魁出面，声称和江慧有感情纠葛，又被周姓制作人仙人跳才会家庭破裂。事后高凌风出面才让事情落幕，江慧始终未发言，而妹妹江淑娜则痛斥莫名其妙。对于江慧被爆出黑历史，经纪人陈子红表示并不清楚这件事，但这是 L 小姐有去多家媒体爆料，事情又过了这么多年，不知道对方是什么居心，也不会去问江慧的说法。徐聪明也未做出任何回应，那这件事背后的真相我们也不得而知了。回顾江慧的一生，可谓是历经艰辛与磨难。江慧生于1961年，原名是江淑慧，父亲是做布袋戏的师傅，江慧是老二，江淑娜是老三，一家人靠着父亲的收入生活，虽然拮据但是幸福。可是这生活在江慧9岁那年被打断了，父亲生性老实，被朋友请求做了贷款担保人，朋友欠下了一屁股债，之后消失不见，受债人将要债目标放到了担保人的身上。那个年代的台湾，受债人是不惧怕法律的，他们为逼债什么手段都用得出来，无奈一家人只好四处躲避搬家，辗转多处，后来在父亲的朋友帮助下定居到了台北。一家人住在一个十分破旧的房子里面，为了补贴家用，小小年纪的江慧被父亲的朋友介绍到了饭店卖唱，后来妹妹也一起卖唱贴补家用，姐妹两个在饭店受尽了屈辱，被人欺负，甚至将口香糖粘在头发上，无奈为了生活只能含泪忍下。他们一边卖唱一边上学，而江慧15岁的时候才小学毕业，家中的生活靠在饭店卖唱维持根本不行。无奈江慧去了夜总会，成了一名驻唱歌手，而江慧就是在这里结识了同样是驻唱歌手的洪荣宏。虽然比江慧小1岁半，但洪荣宏成名比江慧早，两人由相识到相知再到相恋，苦练了3年却只开花不结果。一种说法是洪荣宏的父亲和继母反对洪荣宏和江慧在一起，另一种说法是洪荣宏为了事业放弃了江慧，因为他俩交往时洪荣宏已经红了，他父亲和继母根本就不管他的个人问题。不管哪种说法靠谱，洪荣宏跟江慧没能步入婚姻的殿堂却是一个不争的事实。没娶江慧，洪荣宏娶了蒋秀美，谁知第二年他俩就离婚了，因为在婚姻中出现了第三个人。离婚后，洪荣宏马上跟陈诗雨结婚，陈诗雨被洪家生了一儿两女。2013年，洪荣宏再次离婚，4年后他第三次结婚，迎娶有小邓丽君之称的歌手张静云。要萧桃说，洪荣宏就是个花心大萝卜，江慧没嫁给他是对的。江慧的第二段感情发生在1999年前后，对方是一位在美经商的台湾人，为了他，江慧曾在美国住过好几个月，两人也到了谈婚论嫁的阶段，最后还是有缘无分，忍痛分手。据说是因为江慧不想长期住在美国，而男方又不愿意为了江慧而放弃事业回台湾。除了这两段感情外，江慧还和台湾前政坛人物刘秉伟传过绯闻，刘秉伟比江慧大9岁，
2001年，刘秉伟竞选，排名代表失利，从此开始走下坡路。2008年，他因关税而被捕，所幸获判无罪，当庭获释。刘秉伟竞选时，江蕙为他站台；刘秉伟穷困潦倒时，江蕙出手相助。有人说江蕙有情有义，也有人说一切皆有因果，没有无缘无故的爱。对于男人，江蕙曾公开说过这么一句话，大概是因为从小作秀走唱，人生百态见多了，男人什么样的恶行我统统见识过了，有时候也真的会觉得天底下的男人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2018年，江蕙的身体健康曾严重亮起红灯，此前她在社交平台上表示因胃痛不舒服已长达一个月，在医生的建议下做了胃镜检查，但因为没有打麻药，直呼所以心里还是十分忐忑。还好医生的医术高明，过程中并没有任何不适，三分钟就搞定，也没有恶心或疼痛感。突如其来的消息让粉丝相当担心他的状况，希望他多保重。江蕙一生未婚无子，孤身一人的他住在台北市的一栋豪宅里。据悉江蕙共有两处房产，当年事业红火的他演出邀约接连不断，多张专辑更是为他赚进大把钞票，而他在年轻时也已经把养老的钱都准备好了，这或许也是他不想重回舞台的原因之一吧。祝福江蕙身体健康，晚年生活美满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